长期咳嗽不治疗会有什么危害？咳嗽是一种非常难受也非常令人烦躁的症状，既影响自己也影响他人。咳嗽其实是人体的一种保护性反射，有助于排出呼吸道分泌物和异物，但经常的咳嗽都会带来很多不良的后果。咳嗽最主要的危害还是对肺的危害。长期慢性咳嗽会使肺内压升高，如果同时患有支气管炎、肺结核、肺部疾病，剧烈咳嗽呢会导致肺泡壁的弹性减弱，最终导致肺泡破裂，形成肺大泡，造成恶性循环。其次呢，咳嗽对咽喉也有很大的危害，长期咳嗽会导致咽喉充血，咽喉炎加重。